好，大家好，以下是网络天空为大家介绍我们的 A700录音界面是麦克热的，大家看到它的背面还有正面好，那我们先看它的正面，这边有一个耳机孔这6.3mm 的，然后这是这个 Power 的指示灯，然后这是 Monitor， 就是你的监听，你要监听的时候就按下去，按下去它才会耳机才会有听到声音。那这个 SING 这是这个乐器输入孔的讯号灯，还有6.3的吉他或者是其他电钢琴的这个输入孔。那这个 SING 就是这个麦克风麦克风的这个讯号灯。那这是麦克风的48毫幻象电源或动圈麦都可以使用。那也可以输入那个 Line in 线路输入。那它需要的线就是像这种卡通公母头的线，用那些有关于要幻象电源的这些麦克风都可以使用那一般像不需要幻象电源的5伏麦克风，大部分也都可以使用这个孔那这边正面还有一些是 Monitor， 就是你的监听音量监听音量大小由这个旋转钮。那这是乐器输入的音量，那这是麦克风音量，还有线路输入的音量。那这个是 Echo 回音的大小，从这边旋转。那看背面的话，它就是这边是开关，那这边是充电口，充电口有 Type C 的充电线插在这里那这边就插你的，一般就先把它充饱电再来使用它是充电式的，不需要一直插着充完电就可以使用。那这边有这个48伏的开关，那这边是写 USB， 这个也可以接但在另外一条 USB 的话，这边就可以接电脑这个就接电脑。接电脑的话，就电脑可以识别这个为这个有内放功能的录音界面。那你可以用机架软体，比如说 Studio One Cubase 啦这些都可以使用这个，在这个这个音效界面是有支援的 ASIO 就比较高规格的这个 USB 的这个 Type C 的这个录音界面。那这边有 AV 端子的输入跟输出那如果我们要使用在这个一般的所谓的这个唱歌软体，比如说像欢乐高歌啦、欢乐唱啦，或全民 Party 的话，我们就在盒子里面会有看到这个是 Lighting 转 USB 的线那我们就把刚刚那一条这个 Type C 转 USB 的线呢，接在这个写 USB 的这边然后这就是 OTG 线OTG 孔接上去，然后这一端呢接我们的什么这个转接头，这个 Camera Kit， 然后这边接我们的这个 iPhone， 这样子就完成串接了。这样你就可以怎么样 OTG 输出到我们的 APP 来唱歌。那如果不支援 OTG 的，当然就不能使用这个方法了那这个是使用这个 OTG 的这个接法来接我们的苹果手机的时候就这样接。那如果你是要直播的话，像是 7UB mini 啦 iPad 的话，那你的伴奏手机呢，就比如说从这边来这边有附它这条线，你就把它接在什么？接在这个 input 的地方AV input 的地方，这边进来，然后这边呢就接伴奏。那当然这边可以接伴奏的什么电脑的耳机孔、平板耳机孔，甚至是美华点唱机啦，或者是中华电信的这个电视上面的伴唱带都可以接。这个接头可以接很多地方，笔电啦桌上型电脑的耳机孔都可以接。那我们现在接一个平板或者这个手机的伴奏也可以像这样接起来。那这是伴奏手机，那这边是直播手机刚刚讲，那就是 OTG 的接法这边是拍摄的直播手机，那这个就是伴奏手机那这样你就可以开播了一个直播手机，一个伴奏手机，那你就可以开播那这个耳机的部分呢，我们有转接头转接头把它转接进来像这样子。那这开关我们把它打开你看这个打开的话，它就会亮灯，
那48号方向电源我们也把它打开，啊，那这个时候这个 power 就打开了，啊，那这样就可以使用，啊，那基本上这样就是一个跟这个苹果手机的接法。那如果是安卓手机的话，我们会附安卓手机的线，哦，让你直接接有这个 Type C 的安卓手机，哦，也可以直接使用。那如果你是要接电脑的话，那当然刚刚已经讲过哈，那这边要把这个电脑里面的这个设置的这个录音装置跟放音装置呢，都要设定为这一个音效卡。好，那现在我们要跟大家介绍 A700录音界面啊，如何跟我们的一些单手机哦，单一个手机我们要做 APP 的唱歌啊，比如说大家有时候会在全民 Party 啦，哦，欢歌啦、高歌啦、欢乐唱唱、欢乐语音来使用我们的这个麦克风来唱歌的时候，我们要准备就是这个 MA2A 的线啊，还有这个转接头啊，那还有这个转接头，我们为大家介绍怎么来串接了哈，怎么串接。那首先呢，我们要把这个转接头6.3的这个接头把它接上，啊，这样子。啊，接在这个右边这个耳机孔，把它转成这个这个3.5的孔。那这 MA2A 的线呢，我们看到这边有红色、绿色、黑色啊，还有一个母头的黑色。那这个时候呢，我们只有用到什么？我们用到这个红色的线，红色的线它会写耳机输出啊，那意味就是说它要去接音效卡的耳机。那现在这条线就是耳机输出啊，大家看啊，这样。那所以它都接在这里，哦，这样。那黑色的线呢是接什么？它上面会写字，写接手机哦，其实就是接手机的耳机孔了哈。那如果是 iPhone 的话，我们都要买个转换头，像这个转换头是最好是买原厂的，它这有可以边直播边充电 ，Lightning 转 Lightning 母头让你充电。那这边是转这个3.5的，对吧？母头哦，那所以就接这里。那另外一端当然就接 iPhone， 我们要唱歌的 APP 啊，高歌、欢歌啦、全民 Party、Star Maker 啊，这些都是，那就像这样串接啊。这样串接之后呢，除了这样之外呢，我们还要怎么样？还要做耳返的动作。耳返的动作就是这个绿色的，这个绿色要接哪里呢？要接到我们这个机子的后面。那机子后面呢，我们还要找一个这个转换线啊，大家看到这个转换线，这个转换线呢接在我们这个 AV 端子的什么 input。好 ，input 端不是 output 端啊，大家看一下 input 端啊，再必须要把这个绿色的头呢插在这，因为没有办法插，所以我们要转换头。好，像这样子，它上面有写啊，音乐输入啊，就是 input 了啊。那 input 的话，像这一台的话，它的最后面就 input 嘛，就是音乐输入，所以都接在这个孔上面。啊，这样就完成这，请大家看一下，这样就完成了串接啊。那当然我们这边就是开关，还有48号方向电源也要打开。那这样子呢，我们把它接在一块。那如果是 OPPO 手机，那当然要买这个，可能没有耳机孔的话，我们就怎样？需要买一个转换头啊。安卓手机，三星啦，小米啊，这些都要买转换头。那整个的接法呢，大家看一下哈，就像这样子接法。大家看一下，就是说从这个6.3的耳机孔输出。到这个 MA2A 线的红色线，那红色线这一条线呢，再由绿色线再到我们这个机子的后面 AV in 这样 AV in， 大家看到 AV in 这样子那这样就完成了串接，这样我们就可以很顺利的在这个 APP 唱歌那当然前面要接我们的这个动圈麦或电容麦，那你的耳机呢可以接在这个耳机孔这边有开个母头，黑色的母头耳机孔在这里这里我们接我们的耳机，这样我们就可以监听我们自己唱歌的声音那这样子就完成了串接好，大家好，现在为大家介绍 A700录音界面如何使用在我们的双手机直播就是比如说我们17UP 要开播 ，iPad mini 要开播，要怎样开播那我们先看到这边有这个耳机的转接头我们把它接上去，我先要把它接好。那接在这个
录音界面最右边的这耳机孔，把它6.3转3.5，把它接好。接好之后呢，我们要接我们的这个 MA2A 的线。那我们看这个线，它是有红色、黑色、绿色，还有个母头的。那红色的部分它写什么？写耳机输出。也就是说，它要接到音效卡的耳机输出。那这里就是耳机输出。那因为它这个耳机输出呢，我们还需要怎样？把它一分为二。大家看一下，先把它一分为二。这样的话，这边我们就可以接我们的监听耳机。那这里呢，接我们刚刚讲红色的头接上去。接上去，就像这样子。那另外这个线呢，我们就可以不用接哈。我们只需要接这个黑色，就是绿色跟黑色母头，我们这两个是不接的，不用的。那另外这个黑色的头呢，是要上面写接手机就是接手机的耳机孔了哈。所以我们这个是 iPhone 的转换头，当然你如果安卓可能要买转换头，现在很多安卓手机都是 Type C 的，没有耳机孔。那如果有耳机孔的话，直接就接到耳机就可以了。那现在 iPhone 的话，我们就买个原厂的转接头这边是可以充电的，边直播边充电。那这个 Lightning 接口就接到怎么样？17UB 开播的手机上这样就完成了一部分的串接它这样就串接好。那串接完这样之后呢，当然我们耳机呢就要接在我们刚刚讲这个地方这个刚前面这边这条线嘛然后分成两个，一个接红色，一个是接我们的耳机那我们开播的时候，我们的耳机就在这边监听。好，那除了这样以外呢，我们也要输入伴奏的嘛那伴奏端当然就需要再输入。那伴奏端输入的话，我们这边有这个分叉线因为它是 AV 端子，所以说 AV 转这样左右声道转3.5。那我们看到后面这个音效卡的后面呢有个 input 跟 output， 那我们要接什么 input 输入端音乐要进来我们的机器我们的音效卡都要左边的输入端。那另外一个头呢接哪里呢？接我们的这个伴奏来源。那伴奏来源可以是伴奏什么手机、伴奏平板、伴奏电脑都可以甚至你是家里的这个点唱机的音乐都可以进来电视机 MOD 都可以进来，就直接接在这里那这样子。那这个右边就是你的伴奏手机或伴奏平板，左边就是你的直播手机、直播平板。那相机就是拍摄的相机，当然镜头是左边这边只是伴奏而已。那整个的接法就像这样子，就完成了串接。当然你还要接到什么？接你的，我们可以接动圈麦、电容麦再接在这个插孔还要再接这个插孔。我用这个线接插孔接上我们的麦克风。慢慢的，慢慢的，慢慢的，不到爱人，付出一生，收回几成，情不能分，不能合，不能太轻易信任，真爱一回，尽是伤痕。泪慢慢的，慢慢收，慢慢变成了朋友。寂寞的夜，独自承受。爱不能久，不能够，不能太容易拥有。伤人的爱。不堪回首，慢慢没有感觉，慢慢我被忽略，你何人看我憔悴，没有一点点安慰，慢慢心变成铁，慢慢我被拒绝，你何人远走高飞，要我如何收拾这爱的残缺？好，那现在我们就把 A700的录音界面接上我们的 Audition 的 OR34K 麦克风。那
后面的48幻象电源打开，我们现在是用 OTG 的接法，然后这边灯都亮了哈。那我们把回音如果开到最大，是会这样子。那如果回音开到中间的话，大概就是这个样的强度。那如果把回音全部关小的话，我们听到麦克风出来声音是这样子啊。那我们把回音开到最大就是这样子，那把它关到适当就在这里就直接可以调了哈。那我们现在找一个歌曲来为大家做个简单的示范了哈。从那遥远海边慢慢消失的你，本来模糊的脸竟然渐渐清晰。想要说些什么，却不知从何说起，只有把它放在心底。茫然走在海边，看那潮来潮去，徒劳无功，想把每朵浪花记起，想要说声爱你，却被吹散在风里。猛然回头，你在哪里？如果大海能够换回曾经的爱，就让我用一生等待。如果深情往事你已不再留恋，就让它随风飘远。如果大海能够带走我的哀愁，就像带走每条河流。所有受过的伤，所有流过的泪，我的爱请全部带走。好，这个以上我们简单的示范。